但市体育处升格体育局以后，各界拢相当期待体育专才局长陈良乾会当伫运动产业、运动比赛甲全民运动等重点发挥上大效果。适合伫议会体育局的工作报告当中，议员陈黄宇徛伫台南上代表性的棒球位列，局内建议选手的辈分深化国际交流，得将日本、韩国职棒的春训基地引进来台南。除了运动交流、城市体育外交，更是难得的经济效益。对此，局长嘛相当认同。那不管是日本职棒、韩国职棒，以前都去我们的冲绳去训练、转训。那现在都大部分到我们的台湾，因为天候、气候的原因。那在国际交流，我觉得不应该只有单纯的比赛。那其实看到我们韩国职棒来台湾，它其实整个财团在运营的时候，一整个我们的集训的话，大部分完了之后会花大概2000多万的台币，所以我反而会觉得说，我们不只是运动的交流，也可以带动我们的台南的经济的效益。我们当然希望说，我们的体育局能不能够把日本职棒、韩国职棒这几个球团又要来台南，让我们台南的体育运动有提升，我们的经济成效也发展出来。在新盖这个亚太棒球营运中心的时候，也是针对亚洲太平洋这些国家，像韩国、日本，他们的棒球都很强，然后也很喜欢到我们台南来。那所以我们就希望能够跟这些城市的球队然后做一个交流。那到我们台南来，在我们台南消费，无形中对我们台南的经济效益也会有增长。那对我们的代表队、各级的代表队都会有帮助，因为大家互相训练彼此之间的优缺点大家都可以互相学习。这个是我们未来规划棒球更多的这个互访。我一直强调就是说，把外面的邀请进来，把我们的选手送出去，然后这样的交流。面对112年全运会伫台南，局长表示，包括国际标准的溜冰场、甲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的新棒球场，今年拢将落成，嘛成功争取14位单项比赛场馆，总共1亿7千万，用上佳优质的环境来迎接全运会。台南新闻，阮子何超邦采访报道。